如果你的视频开头在第一个镜头和标题之间加一个质量不错的短配乐，短配乐就是提升氛围的一种长音效，一般在 Vlog 的开头用的最多。那在我的音效库里，我把4号短配乐按照使用类型中文命名归类了27个文件夹，有我给大家之前讲过非常好用的电影感古典，也有旅拍开场好听的一些短配乐。那今天的每日一镜呢，我给大家介绍一种简单的短配乐的使用方式，就是在第一个镜头和标题之间的短配乐，我们可以加一些与主题相关的镜头，把它们组接在一起。比如我的这条 Vlog， 它的开头就是这样的。那这条短配乐呢，就是从音效库的4号短配乐的9号欢乐愉快清晨 Vlog 这个文件夹里找了一首5秒左右的短配乐，用来搭配开头。其实很多 Vlog 博主，比如蔡依林的 Vlog 开头字幕出现之前呢，也会搭配短配乐。那我就顺便说一下我前段时间刚买的这支思锐的85 1.4镜头。首先呢，我觉得它非常的轻啊，只有540克，价格呢也比较便宜。前段时间购入的时候大概是3300多块钱，还是比较划算的。个人用完呢，感觉自动对焦准确性还是可以，1.4光圈全开的虚化效果也非常的明显。关键是这颗镜头颜值和质感都比较在线，适合扫街。金属材质，手感很棒。画质怎么样？大家可以看看我扫街拍的一些素材。OK， 我们下期见。